当伊上班上课要拄到的事情，就会洗茶。上班扶唔到，上课扶唔到，用个散哦。这个时候可以用这个方法，躺好了哦。上班坐捷运，又夹又省钱。上班坐捷运，又夹又省钱。上班坐捷运，又夹又省钱。上班坐捷运又快又省钱，去看看怎么用。落去。上班坐捷运，又夹又省钱。干嘛一大早没精神？很开哦，我现在超级想睡梦，想睡觉。干嘛？你昨天晚上没睡饱啊？我跟你说，大走去烘虫，一大早就起床，起床之后呢，就忙着要上班。上班又切茶，上班又塞车，到了公司之后又要找停车位停车位，找停车位停车位，又一位难求，花了很多时间。很开哦，好累哦。哎呦，在查东库塞车很痛苦哎，你为什么不学我？上班坐捷运又加又省钱。对哦，我怎么没想到，上班坐捷运又夹又省钱，上班坐捷运又快又省钱，而且不怕找不到停车位停车位，也不用饱受塞车之苦，更重要的不会乱停车被罚钱。对呀，所以就跟我一起坐捷运吧。复习时间，想睡觉，上睡梦，塞车，塞茶，停车位，停车位，上班坐捷运又快又省钱，上班坐捷运又夹又省钱，上班坐捷运又夹又省钱，罚钱。行真嘢客家 V&B， 本人睇架 Q 下嚟講客家話。